我们今天应当怎么学法？要在平常训练。平常训练的方法，印光大师有个秘诀，此一句佛号，正如要解所示，即是众生本具理性，故知此戒而能念之心，即是如来果觉。我们前面呢就念到此地啊，这一句还要详细说明一下啊，与我们念佛关系很大啊。这就是戒而能念之心，这个心是真心，也是妄心。妄心里面跟真心呢最接近的啊？为什么呢？起心动念呢？不起心不动念是真心，起心动念就是妄心。但是戒而是刚刚起心，你看看在真妄的边际上啊，这个心难得了。用这种心念佛，就是这个地方所说的啊，如来果觉，那就是如来果觉啊，他不迷呀，啊，他没有惑，不迷惑啊，这一念心起起来的时候，就是阿弥陀佛。那念佛要这样念法啊，那我们现在是凡夫，道道地地的六道凡夫啊，这一念之心，如果不是佛在大乘经里面告诉我们，我们永远不会有发觉啊，他太危险了。戒而就是威胁的意思，这极其威胁，我们没有办法想，因为我们才动一个想的念头，弥勒菩萨告诉我们，这一个想啊，里面就有32亿8000年，这是戒而能念之心啊，我们这一想才动这个念头，就32亿8000年。啊，弥勒菩萨告诉我们讲，一弹指，这弹指之间呢，啊，所以这是没有办法体会到的。佛在经上也说得好，啊，到什么时候你才能觉察到呢？你感觉到有这个东西存在呢？啊，这个微细念头存在呢？八地菩萨啊，《华严经》上的八地菩萨，七地以前呢都没有办法觉察到。那八地菩萨那是什么样的定功？啊，我们讲起清净心，那个清净心到什么样的程度，他才能感觉到？再往上去，九地、十地、十一地，上面就是妙觉了，那就是圆满的了。啊，究竟圆满的果佛了。啊，我们今天应当怎么学法？要在平常训练。啊，平常训练的方法，印光大师有个秘诀，
我们可以学习的。啊，这个秘诀是什么呢？生死那个死字。啊，常常想到死到临头了，死不害怕。诸位要知道啊，死是生有生死啊，灵魂没有生死啊。啊，如果死了以后什么都没有了，灵魂也没有了，那我们大可不必学佛了，也用不着修行。啊，像一般人讲的人死如灯灭，死了什么都没有了，不是这么回事。啊，生死灵魂不死，灵魂又去投胎去了。啊，这就讲到六道轮回嘛。这个事情麻烦呐。我们真把这个事实真相搞清楚，搞明白了，决定不能死。啊，我在过去讲经时候讲过很多次，这死了就不得了啊，那麻烦太大了。一定要在这一生当中往生净土。往生就成佛去了吗？啊，能不能做得到呢？人人能做到。只要你懂得印光法师这个启示，啊，常常想到我的寿命就今天一天，不要想有明天，今天一天，那你还有什么放不下呢？啊，只有今天一天，今天是最后的一天，我应该办什么事？老实念佛，那不就成功了吗？那怎么个念佛？我这个身体每一个细胞都是阿弥陀佛，每一个汗毛都是阿弥陀佛。那我再睁开眼睛看看外面的世界，听听外面的声音，六根所接触的没有一个不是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周遍法界，这叫念佛了。佛在大乘经上讲得好啊，一切众生，这个众生是广义的，不是狭义的啊，叫众缘和合而生起的现象叫做众生。那哪一个现象不是众缘和合的啊？我们的动物这个身体众缘和合啊，这四大五蕴呢，这是佛学名词啊。啊，四大是物质，五蕴是我们的精神、受想行识。啊，四大五蕴组成这个身体啊。那花草树木呢？花草树木也是啊，也是众缘和合而生的啊。啊，我们看到它的身相，啊，物质现象。他有没有受想行识呢？有。没有我，没有动物那么明显。啊，他比动物啊要迟钝的多了。他有。啊，如果没有，我们真的怎么能跟他去感应道交呢？啊，你。陀佛阿弥陀佛。